折一过，春寒家居。先是寥寥翘翘，继而雨季开始，时而淋淋漓漓，时而淅淅沥沥。天潮潮，地湿湿，即连在梦里，也似乎把伞撑着。而就凭一把伞，躲过一阵萧萧的冷雨，也躲不过整个雨季。连思想也都是潮润润的。每天回家，曲折穿过金门街到厦门街，迷宫似的长巷短巷，雨里风里走路飞飞，令人更想入非非。想整个中国，整部中国的历史，一直是这样下着雨的。再过半个月就是清明，清明节，母亲在喊我，在圆通寺喊我，在海峡这边喊我，在海峡那边喊，在江南，在江南，多情的江南，多风筝的江南，钟声里的江南，听听那冷雨。杏花，春雨，江南，六个方块字，或许那片土就在你里面。而无论赤县也好，神州也好，中国也好，变来变去，只要仓颉的灵感不变，美丽的中文不老，那形象，那磁石一般的向心力，当必然常在。因为一个方块字是一个天地，太初有字，于是汉族的心灵，他祖先的回忆和希望便有了寄托。譬如凭空写一个雨字，点点滴滴，磅磅礴礴，犀利犀利犀利，一切云情雨意就宛然其中。只是杏花春雨已不在，牧童遥指已不在，剑门细雨未成清晨也都已不在，然则他日思夜梦的那片土地究竟在哪里呢？春天虽想起江南，唐诗里的江南，九岁时采桑叶于其中，捉蜻蜓于其中，江南，小杜的江南，苏小小的江南，遂想起多年的湖，多林的湖，多螃蟹的湖，多湖的江南，吴王和越王的小战场，逃了西施，失踪了范蠡，失踪在酒旗招展的乾隆皇帝的江南。听听那冷雨，大陆上的秋天，无论是疏雨滴梧桐，或是骤雨打荷叶，听去总有一点凄凉、凄清、凄楚。于今在岛上回味，则在凄楚之外，再笼上一层凄迷了。饶你多少豪情侠气，怕也经不起三番五次的风吹雨打。一打少年听雨，红烛昏沉；再打中年听雨，客舟中江阔云低；三打白头听雨的僧侣侠，这更是亡宋之痛，一颗敏感心灵的一生。楼上，江上，庙里，用冷冷的雨珠子串成。十年前，
他曾在一场摧心折骨的闺蜜中迷失了自己。雨该是一滴湿漓漓的灵魂，窗外再寒湿。春天虽想起遍地垂柳的江南，想起太湖滨碧玉岗，想起那么多的表妹走在柳堤，走过柳堤，那许多的表妹就这么任意老了，任意老了。在江南即使见面，他们也不会陪我，陪我去采莲，陪我去采菱。即使见面，见面在江南，在杏花春雨的江南，在江南的杏花村。听听那冷雨，雨打在树上和瓦上，韵律都清脆可听，尤其是坑坑敲在屋瓦上那古老的音乐，属于中国。俯仰湿湿的流光，灰而温柔，荧光则微明，背光则幽暗，对于视觉是一种低沉的安慰。至于雨敲在粼粼牵绊的瓦上，由远而近，轻轻重重，轻轻夹着一股股的细流，便把草与屋檐潺潺卸下，各种敲击与滑音密织成网，谁的千纸白纸在按摩耳轮。下雨了，温柔的灰美人来了，她冰冰的纤手在屋顶浮弄着无数的黑剑呐、灰剑，把晌午一下子走成了黄昏。听吧，听那冷冷的雨，在日式的古屋里听雨，春雨绵绵，听到秋雨潇潇，从少年听到中年，听听那冷雨。雨是一种单调耐听的音乐，是室内乐，是室外乐，户内听听，户外听听，冷冷那音乐。雨是一种回忆的音乐，听听那冷雨，回忆江南的雨，下得满地是江湖，下在桥上和船上，也下在四川，在秧田和洼塘，下肥了嘉陵江，下湿布咕咕的啼声。雨是潮潮润润的音乐，下在渴望的唇上，试试那冷雨。在杏花春雨的江南，在江南的杏花村，何处有我的母亲？复活节不复活的是我的母亲，一个江南小女孩变成的母亲。清明节母亲在喊我，在圆通寺喊我，在海峡这边喊我，在海峡那边喊我，在江南，在江南，多寺的江南，多亭的江南，多风筝的江南，钟声里的江南，多燕子的江南。